端午节连续假期，花东纵谷高温破表。万荣乡马远村一名40岁的王姓女子，在路旁的树下躺着乘凉，猛周公正巧准备送友人回家的全姓货车驾驶经过，不小心就把她给压过去了，造成这个王姓女子重伤，当场就没了呼吸心跳。经过消防人员送医，就是还是回天乏术。透过照片，原本在树边这处树荫下乘凉猛周公的王姓女子，不幸遭小货车碾压过去。获报后赶抵现场的警消人员紧急处置后，火速将受重伤的王姓女子送医急救。端午连假，华东纵谷地区高温破表。40岁的王姓女子在私有地路树下乘凉睡着后，正巧要送友人返家的全姓货车驾驶经过不察，不慎碾压过去，造成王姓女子重伤，当场没了呼吸心跳。经消防人员送医救治，最后仍回天乏术。九幺车人员到达现场，发现患者倒卧在路旁，患者已无呼吸心跳，口鼻有血水流出。911人员给予紧急医疗处置后，送往凤林农民医院。现场处理的警方表示，现年30岁的全姓货车驾驶有驾照，且经警方示意酒测，结果酒测值为零。由于遭货车碾压的王姓女子伤重，送医不治。警方除了是深入调查事故发生的原因，目前也依过失致死案移送侦办。记者石玉兰、万荣采访报道。